上街圆，想着往事真怨叹，何必再留恋？今夜又搁想起伊，愈想心愈寒。各位海洋之声网络电视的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今天是11月21日，2014年，台湾的时间，礼拜五晚上8点到9点，台湾情的节目。啊，最近呢？这个选举啊，哦，还有一礼拜，后礼拜的拜六29哦，要投票。但是这个啊，委员呢看到这个电视啊，这个啊，国民党跟这个在野党。这个啊，候选人哈，啊，在这个竞选的激烈的当中呢，那么你上台呢来助选呢，啊，是这个长辈也好，还是一般的这个助选也好哈。啊，所用的这个口气呢，啊，和这个选民呢，我相信啊，这些的选民呢，啊，如果会当去客观、客观啊来这个分析啊来判断，那么相信呢，这个过一礼拜以后啊，再。选民呢，自己呢，爱做对伊心诚的一票呢，会当呢来投予真正实在的这个候选人，后来为这个这个土地2300万的这个啊同胞，后来做这个为民服务，马来啊对这块土地诶，不管倒一个城市。啊好呢，那么有真正呢来做这个贡献。那么在选举的这个当中呢，啊，委员呢每次看到选举呢，啊，就底下安尼倒来倒去啊，啊，这是委员里面呢不愿乐见的这个事情。那么因为委员过去。啊，少年的时阵，吼、哦，服选过，啊，咧总部啊，三届这个经验，那么嘛是看到姐姐呢，啊，伫这个选举当中，啊，有咧欺骗选民的这个代志，哈，啊，所以委员呢，伫即马啊退休以后呢，啊，看到姐姐，诶，即款的这个情形，啊，认为讲台湾的这个选举。甘就要安呢？台湾的选举甘就要安呢？倒来倒去啊，互相呢，啊，这个骗来骗去啊。最我感觉最
可怜的，就是讲这些选民呢，啊，互人骗来骗去，啊，所以如果啊，你若有较有智慧，啊，你相信呢，希望家己呢会当去分析。那么当然，咱一个国家啊，要来发展，需要靠的啊，就是经济的发展。那么在我们这个年代，为过去蒋经国的时代、李登辉的时代，啊，到这个陈水扁啊，到这个马英九，这个做总统呢，相信呢，我拢会当看到过去诶，这些官员因的做法，到现主席官员的这个做法，啊，我会当呢去。了解到过去到现在吼，诶，这个政治人物的做法。那么坦白讲，魏贤呢啊，退休以后啦吼，实在我都无愿意呢，搁去参与这啊竞选选举的这个代志吼。啊，但是呢啊。在这个朋友的这个立场，不管哪一党，啊，就是我的朋友呢。那么委员呢，也是乐观其成，只有因希望会当为了咱台湾这个土地啊，这个、老百姓啊，为了台湾的这个经济，为了下一代他们有更好的这个就业的这个机会呢，啊，咱哦那么欢迎哈。但是今仔日我有看到这个我中原理工，中原大学的这个，阮台中的这个，校友会呢，啊，我有这个校友呢，有伫来呢，啊来，传到这个有报道有关这个《自由时报》的政治新闻，啊，伊讲这个马英九来向美方呢来。告状哦，就是讲怪在野党呢来背个胡茂协议啊。那么根据这个记者啊，一个施小光的记者，伊伫台北来报道，伊讲马英九总统呢，伫今仔日。来接近到美国国务卿的经济甲这个商业事务局的这个啊首席副驻青啊唐伟康啊康德汤啊，那么顶顶的这个访问台湾的贵宾呐哈，阿马英九呢对这个美方的人士来告状来。大吐这个苦水，伊讲责怪着国内呢在野党伫国会呢来背阁两岸的服贸协议，佮自由经济示范区的条例，和台湾呢的竞争，的时阵呢来处于国际的劣势啊，那么把。自己的这个黄金的机会呢，可以耽搁了哈。那么马英九总统呢，伫个十九日以国民党主席身份呢，伫中常会呢，在会上痛批这个国内太阳花的运动，而且学生甲民进党。那么相同谈话的内容呢，伫今天呢也搬到总统府呢，在接见。美国人士呢，来访的这个场合上呢，他再说一遍，并且呢称，如果呢台湾若是让国际认为呢不在乎世界的这个进步呢，那么这个世界呢，那么也不会呢等待台湾了。那么马英九今天向美国的人士呢来告状，而且呢。大吐苦水哈，
来责怪在野党在国会呢杯葛两岸服贸协议，还有这个自由经济示范区条例，让台湾竞争的时候呢处于啊国际劣势啊。那么这个呢就是这个记者呢啊他的一个啊看法哈。那么对于这个的看法啊，当然在自由时报也有报道了哈，伊讲这个前财政部长刘益儒啊啊，对这伊都在讲的这个代志呢，伊有来批评这个啊马英九的这个治国哈，啊伊讲这个六年一事无成哦，啊又不专业呢，又不专心，但是。我都在要来上电台啦，那么，这个我有看了报道呢，刘益儒呢，啊，有来讲过，伊讲伊这个新闻呢，那么这记者呢，无经过伊的这个同意呢，结果后来发布，所以本来委员呢，啊，想要讲这个刘益儒呢，伊的看法。好、哦，就是这个记者呢，那么邱伯胜的台北报道对前财政部长刘益儒的谈话，但是我都在看到刘益儒的电视讲啊，讲这些记者他没有经过他的这个同意呢，结果呢他报道出来、哦、啊，所以对刘益儒的这谈话，既然刚刚我有看到。这个电视他本人的这个说法呢，所以我就不希望呢，在今天节目呢，在对于前财政部长啊刘益儒他对马英九的这个批评呢，来做一个这个报告哈、哦。啊，不过呢，这个咱的了解就是讲，咱身为这个执政党的马英九总统啊。哦那么我本身啦，啊，我伫这个电台我嘛讲，我本身还阁是国民党的党员。我过去伫李登辉甲这个蒋经国这個时代，啊，我拢有这个亲身经历。蒋经国先生甲这个啊李登辉先生呢，过去担任总统的时阵啊，对台湾的这个经济发展，伊是安怎会当去了解？也当呢去用人，啊来对咱台湾的这个经济发展，实在呢来这个啊做这个这个决策。那么当然，我伫遮来讲啊，啊对马英九总统呢有较实力哈，啊我是一个国民党的党员，我。参加国民党党员已经从民国51年的到现在，我都没有离开国民党。但是呢，我在这个电台，我必须要很公平、公正、客观的这个说一句话啊。确实呢，台湾这个你六年来呢，那么你呢？是一个执政的一个党，那么你很多事情呢，包括你的这个团队，那么是不是因为团队给你这样的一个讯息呢？那你来这个照他们的这个啊，给你的这个资讯好来做这个报告，这个我不得而知哈。但是我发觉到呢。既然是我们国民党执政，我们就要有魄力，我们不要把责任呢推到前朝，推到别人。那么人家选你，包括我个人选你，那么我们在你这个4年的过程中，那么已经我们觉得不太愿意选你了。坦白讲，啊，但是呢，大家都含泪来投票。
那么这个呢，也就是说，在经过两年多呢，我们还是看到呢，没有这种做事的这个魄力了。所以呢，我身为国民党党员，我也觉得遗憾。我相信呢，这多多的国民党党员哈，都有自己呢都有感受到哈。既然我们执政的，就是要有魄力、有担当，那么你可以，人家批评的，你可以呢来接受，要怎么样去改善？那么这个呢，才是人家呢啊认为呢，你来担任总统呢，那么才有这种魄力啊。那么不是呢，全部都推给这个国会，推给这个民进党。坦白讲了，你那个服贸协议啊，那么我个人呢，我也觉得不赞同。为什么你要签这个服贸？那么货贸协议为什么不签？台湾经济的发展，最先应该重视的就是货贸，然后你在这个服贸。你货贸没有签，你签服贸，那不是颠倒吗？而且你事先你也没有这个征求这个国会的这个同意，那么你做这个黑箱作业，那么在所谓的租税法律主义，就是你要做的这个牵涉到法令的，没有经过立法机关的这个三读通过以后，那么你来做这个事情，政府呢，你也没有权利呢来做这个课税，那么人民呢也没有义务呢来缴纳这个税，所以我个人觉得呢，这个是你的这个作业呢程序有错误哦。那么这个就是说，这个刘益儒啊，他本来的这个看法啊，当然我也看过了他的这个看法，但是呢，因为他刚刚就是说这个没有经过他的同意呢，那么记者给他报道哈，所以啊，我就不把他的这个看法啊来这个节目呢再做报告，但是呢，我很诚意，很这个善意呢，那么希望马英九总统，你领导的国民党，你担任中华民国的总统，你应该要有这个魄力，你要去遇到事情的时候能够敢担当。那么你有困难，你不只是你的小圈圈，国民党有那么多的这个人才，那么你怎么不会去征询他们的意见？啊，这个是我身为一个资深的国民党党员呢，我有这样的深深的这个感受。那么当然了，你会不会听进去呢？那么那个是我也没有办法呢，啊，在啊左右你的这个思考的这个能力啊。但是呢，我今天在这个节目，我是看到刘益儒他这一篇的这个报道。啊，我是不愿意在这个节目呢再重复。既然他说他呢啊发布这个新闻呢是没有这个记者呢啊，就他不晓得记者会这样报道，但是我也可以了解呢刘益儒他的这个用心呢，那么他是很诚恳呢，好来表示他的这个意见。那总而言之的哈，这个你还有一年多哈，那么这个时间，我相信呢，你应该呢留给啊这个国人呢，还有一个希望的一个对你呢，这个连任来的这个啊八年呢，能够啊给你还有一点。这个对你的这个回忆啊，那不管如何了，你还有一年多，
但是呢，以后的这个总统的候选人呢，我相信呢，那么选民要更能够这个成熟，那么无论怎么样呢，就是要选贤与能，那么做事呢要有担当，这样呢才能够呢给这个2300万的这个同胞呢，那么有所呢这个依靠，哦，有所这个能够呢托付，哦，这样子呢台湾呢才能够进步。那么我是非常善意忠诚的一个建议，因为呢我是在台湾土生土长的这个台湾人，那么台湾这个国家，哦，叫做中华民国，那呢我呢我深爱的我们这块土地，也深爱的我们中华民国，哦，这个台湾的中华民国。所以呢我在这个节目呢关于今天的这个新闻，哦，我来做一个，哦，报告、哦，那么关于你提到这个的问题呢，那么当然刘一儒他所提的就是有关于就是所谓的这个 FTA 啊 Free Trade Association， 就是中国呢跟这个南韩所签的这个FTA 的这个协议呢，那你认为就是说这个是民进党呢，那么造成呢今天呢台湾没有办法好来做的这个原因呢，那么也就是说你呢把这个责任呢推给这个民进党，推给这个立法院，哦，这个国会。但是呢我今天我找到了这个一篇的这个报道呢，那么就是说有关于这个 FTA， 那么有企业呢他认为呢所谓的这个合作，哦，他呢就是说对于这个愤怒忧虑的这个台湾人，啊，他给这个台湾人呢就是说对于所谓的这个 FTA， 那么华硕的电脑创办人之一，哦，也就是说华硕科技的董事长这个童子贤呢，他就来谈这个中韩的这个 Free Trade Association FTA。那么他说了，他说这个政府呢不要扮鬼呢吓人，哦，那么在政府跟企业大佬几乎正式 FTA 对台湾冲击的时候，这个童子贤呢就大唱反调。那么他说这个 FTA 呢只不过呢是配角，哦，那么卷入纷扰舌战的这个童子贤呢，那怎么看众人眼中的这个巨大的这个冲击？那么今天我就根据这个报道呢，那么有一个这个田习儒跟夏义莲呢他们所报道的这有关的这个中韩的 FTA 就是自由贸易协定的这个议题呢，那么我们就来做一个探讨做一个这个报告、哦，那么这个他是说这个中韩的这个 FTA 就是 Free Trade Association 就是自由贸易协议的这个议题呢，那么谈到这个中韩的这个 FTA 呢就挑动了这个台湾对中国的这个关系、哦，那么对韩国竞争的这个敏感的这个神经，那么在政府跟
鸿海董事长郭台铭，还有工业的这个总会的理事长徐盛雄啊，这些的这个企业大佬呢，纷纷呢，几乎就是说，中韩的 FTA 呢，对台湾冲击呢巨大的时候，那么啊，相反的这个和硕的科技董事长呢，童子贤呢，却是呢唱了反调，他直言 FTA 呢只是一个配角。他的短文呢登上了这个脸书，那么首日呢就突破了啊，有10000人呢来按赞分享，那么也遭到经济部长的这个回呛说了，他说这个童子贤呢，他是从事资讯电子业，那么早就有降低关税的好处。就有享有这个降低关税的这个好处，那么看事情呢，不是只有自己熟悉的这个产业来看啊。那么这个他深入说明呢，台湾加入这个 FTA 跟产业竞争力的这个思考。那么在口头还有书面的反问讨论当中啊，这个童子贤以4年前跟和硕分家时候的这个被看衰哈，到这个现在为止哦，他已经外资呢一片这个看好，股价呢也是这个止痒的这个亲身的一个例子哈。那么这个童子贤他指出，台湾生存之道就是万圣节过去了。那么糖果没有了，鬼也没有了，那么回到基本努力吧。这个是童子贤他的这个看法。那么在台湾的民间有哈韩，还有恐韩，还有酸溜溜啊，来看韩国的这个新节，所以要撩拨台湾的这个情绪啊，就是要去看这个韩式的哈哈镜。那么台湾人呢，很容易呢找到了空间。那么在棒球场、跆拳道的这个比赛啊，在偶像艺人啊、少女的这个时代的这个舞台啊，那么在台湾呢，来自这个星星的你的这个连续剧啊，那么这一次呢，可能呢藏在11月这个北京 APEC 的会议当中呢，中韩领导人要来签约的这个 FTA 啊，那么韩国的社会看韩国有自己的这个痛苦，那么韩国呢是因为大财团的垄断呢，所以韩国也是贫富呢不均的这个现象，还有这个他们的这个补习呢教育是军事化啊，但是韩国呢他的这个自杀率呢也是呢很高，这个呢也就是说让台湾人呢不太感觉到的了啊。所以大陆跟韩国来签 FTA， 韩国舆论呢真的是有满意了吗？那么其实呢，中韩签的 FTA 呢，那么四个呢很理性、有逻辑的这个题目呢才对。那么因为呢，在2011年，韩国呢跟欧盟，还有2012年的韩国跟美国的 FTA 的生效，都没有呢引起台湾社会呢如此高的这个讨论。那么政论家这个南方朔呢曾经讲过一个这个逻辑的这的话啊，他说有时候啊，这个专业上的这个坚持呢会变成这个傲慢，因此呢看起来呢是符合专业的这个东西，那么也是呢要判断呢是不是呢没有失掉这个尝试。那么
我们呢就来尝试呢用这个逻辑来看这个中韩所签的这个 FTA。对于韩国的 FTA 的出口这个覆盖率呢，那么在中韩的 FTA 签署以后呢，将成为呢全球第二，那么达到的是 62.7%， 但是呢 FTA 覆盖率呢 91%， 那么全球第一的这个智利经济，智利哈，它的这个经济呢却没有呢，因为呢有这个FTA 覆盖率呢 91% 呢，那么它的这个经济呢有所这个起色。那么台湾覆盖率呢目前呢仅 9.7%， 所以呢担心的人呢看起来台湾呢好像呢快要完蛋了齁。但是呢中韩呢不签这个 FTA 以前啊，韩国在各个 FTA 上呢也有努力的呢，大概了10多年，那么他们的覆盖率呢早已经呢超过了40%，那么台湾呢才2%或是3%，那以前的2%、3%，那么对上他们的40%，那么这样的话呢，那么韩国40%，我们呢是2%到3%，那么我们不是早就完蛋了吗？但是呢，台湾还没有完蛋呢，哈。那么童子贤他就举个例子，就是说台湾还没有受到韩国分别跟欧盟、美国签订 FTA 的这个影响，反而呢是随后的2-3年，那么台湾要销售欧美出口成长还比这个韩国呢略高。那么台湾人口呢2300多万，韩国的人口呢5100多万。那么韩国人口呢是台湾的2.2倍，那么台湾去年出口产值3050亿美元，韩国呢有5900亿美元，那么韩国出口值呢是台湾的这个1.9倍。那么有这样的一个情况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去年台湾人口出口的这个产值其实呢还是呢有稍微呢赢过这个韩国的 13%。 那么这个事实呢，韩国这两年签下对这个欧美的这个 FTA 呢，那么也是事实啊，所以我们可以知道，就是说签 FTA 呢不是不重要啊，那么有的话呢就是很好，但是呢这个童子贤他说了，他说我会怀疑呢这个根本呢就是配角而已，那么不是主角。那么这个童子贤呢，他说他常常呢就是这样呢来这样来看，那么我们需要呢就是要有理性，有真知灼见，那么来呢解释经纬奥妙之处，甚至呢来转化为呢这个政府的产业的这个政策，而不是呢呼天抢地，那么以及呢放这个烟雾弹的这个恐惧这个言论。再来我们再看看，台湾出口到这个中国的产品呢已经了
这个有70%呢，降到这个零关税。韩国呢，现在呢才有差不多50%而已。那么中韩来签这个 FTA 的这个效应呢，那么是给我呢一种这个跨大的这个感觉。那么简单来说，就是好像呢，这个是童子贤，我引用他的话说，就是说，他说我好像是小孩子，那你是家长，就是指政府，那么叫我呢赶快呢睡觉，那么骗我说不睡觉呢会有鬼呢跑来，那么这种充满主观跟威权的这个说法，那么。这个童子贤他说这个好像呢觉得在扮鬼呢来吓人，但是呢有人呢批评这个童子贤呢啊，说资讯电子业呢17年前呢就是因为呢加入这个 ITA 就是资讯科技的这个学电啊，那么就是隶属这个WTO 哈，那么享受关税，好像呢差不多快零的这一个好处啊，但是呢没有参与啊到各种的这个 FTA 的这个产业的困难跟这个痛苦，所以他说他知道呢是非常的这个。了解啊，详细了解啊。那么对于这个童子贤呢，他认为呢啊，台湾也是一样呢，会从毛毛虫呢来蜕变成为这个蝴蝶，来振翅呢高飞的。只要呢信心不失。努力呢，持续，那么总会呢，像毛毛虫呢，来蜕变成为蝴蝶，来展翅呢高飞。哦，这个是童子贤他做的很好的比喻啊。他说，这一个呢，不是呢，你赞成。要这个签 FTA， 或是呢，哦，我来反对这个签 FTA 的这个议题啊。那么这个是台湾外交跟谈判实力的这个问题，这个是他的看法。第一点，第二点呢，他的看法，也就是说，有些产业呢，必须因为 FTA 谈判的成功。而被牺牲，那么童子贤他说，我们有顾虑到他们的声音，提供平台照顾吗？当然呢，这个童子贤就是在讲呢，我们的这个政府啊，就是说在谈判 FTA 的时候，有些产业啊会牺牲。就是在谈判 FTA 的时候牺牲，但是呢，我们政府有没有顾虑到他们的声音？有没有提供平衡的照顾呢？好，这个是童子贤呢他的这个看法。那么这个童子贤他也不否认，就是说他们身处这个资讯产业的这个 ITA 的一个啊这个协定的一个优惠当中哦，他就来说明一下呢他的资讯业者的这个经验哦，他就是以他的这个华讯的经验呢啊，来做说明哦。他说他从1989年，这么他的伙伴还有
他创立了这个从事电脑主机板的这个设计，还有制造，还有行销的这个华硕公司。那么努力加上呢幸运，那么华硕在创业呢六年以后，也就是说1995年呢，荣登呢主机板世界的第一宝座，而且呢一度呢曾经在世界上呢的这个全球的市场呢占了超过40%的这个占有率。那么这个华硕啊，这个童子贤呢，他说华硕登上这个主机板的这个宝座的时候，主要宝座的时候，那时候呢尚未诞生这个 ITA， 这个全球互签这个 ITA 呢是在1997年以后的这个事情。那么要如何解释这样的事实？那么因为呢后来诞生的 ITA 呢是什么样的影响，有没有贡献呢？答案呢就是是，因为呢 ITA 就是货畅其流，那么会促成呢强者愈强，那么弱者愈弱的这个效应啊。那么台湾的 ITT 的这个产业当时竞争是不错，竞争力是不错，但是呢因为它的这个不错啦，所以它也受惠在这个全球市场的这个规模啊，就是能够呢顺畅呢来扩大这个整个呢全球的这个市场，让它的这个公司呢来变得呢更茁壮。那么因为呢它的这个IT 的这个产业呢，那么因为这个 ITA 让它呢也更茁壮，所以这个童子贤他说他要对这个经济部的部长呢杜子金等的这个官员来做一个报告，就是说在微妙的这个资讯产业竞争的一个竞争力的这个因素上呢，他对这个经济部长呢等等的官员，就是说杜子金等等的这些官员呢，他说你们解释错了类似这个华硕当年的创业而没有这个零关税协定加持的这个企业，那么能够在全球上百家这个竞争者当中呢脱颖而出了，其实呢是有许多呢非关税的因素，那么这些因素呢有许多其实是政府呢现在可以再去努力的。那么他这个呢也就是说有许多非关税的，那么政府呢你现在还是可以呢继续去努力的啊，这个是对于政府本身。那么童子贤他对经济部的一个建议看法，那么他这个童子贤他认为呢在企业本身必须自立基本的这个人才研发跟行销来建构企业竞争力。那么童子贤他认为呢这个要人才研发跟行销，那么他说这个好像是老调重弹，但是呢这一种教起工代理共工从基本做起的这个工作呢才是呢关键因素那么童子贤他也说了他说老生常谈，这个 FTA 是双边的这个协议那么要免税呢就是双向的，那么这个呢也可以说带来呢是
有这个冲击，就是伤害，那么当然呢也有机会啊。那这两个就是有签 FTA 呢，对某些企业的一个冲击，或是这个机会呢，这个是一样大啊。那么的当然，这个是自由竞争的这个状态啊。那么不是说一些呢惯性的这个思考的一个优惠。那么这种贸易的互动的，如果是热络的话，那么不能够解释成说说给你福利，那么也会这个免费的这个午餐，因为呢，他们开放给你零关税的这个同时呢，你也必须开放给他们呢，那么零关税的市场，那么这一个呢，也就是说。啊，一把刀呢，两面刃啊。那么因此呢，啊，我们来看看这个 FTA， 其实呢是赤裸裸的一个实力原则下的啊残酷的这个啊擂台，而不是说是免税的这个天堂。所以在自由贸易的旗帜之下呢，倒下来的。这个不幸的这些斗士呢，远比享受光环的这个卫冕者呢，好、哦、还要多。那么在自由贸易的美丽跟哀愁的当中呢，享受美丽果实的呢，就是像呢这个华硕这样呢，能够国际化的这个公司。那么哀愁不幸的呢，往往呢就是。农业，那么手工业，甚至呢汽车产业，跟许多呢啊在地的这个产业，这个规划不当的话，都会啊沦为这个牺牲者哈、啊。而且呢，不是说科技业者就是一定能够生存，那么竞争如果落败者呢，一样呢是会被这个淘汰的。譬如说华硕崛起的这个同时呢，那么有 90% 的这个总部呢是设在矽谷，还有在欧洲、哦、还有在日本的这个主机板公司呢也都垮掉了。因为呢胜利组落在台湾的这个主机板产业这个聚落，那么其中有华硕，还有技嘉、微星，还有华擎等等呢，都是幸运的这个存活的企业。那么矽谷呢，因为电脑硬体呢落败，这个半导体的制造也落败，所以逐渐呢转型成为啊、软体股、网路股啊、哦。那么这个呢，也就是说所谓的。这个祸跟福呢，那么当然呢，啊、不是这个啊、表面的一个定数。那么这个童子贤他说，他很有这个责任，很有担当，来经营他的公司，能够呢变得更好。他说因为呢跟和硕呢曾经啊不被这个祝福呢啊是不讨人喜欢的这个代工产业、哦、但是呢这个童子贤啊、哦、他说我们呢可以在额头汗水中呢看到这个希望，在手上的这个茧中呢看到这个自信。所以当年啊、童子贤呢、鼓励所有在台湾的6000位的这个员工，那还有干部呢，都不要呢怀忧丧志。那么和硕曾经面临呢投资人呢信心不足，这个员工的干部呢也信心不足，
童子贤他说他在2009年的风雨这个飘摇的时候呢，决定呢，在隔年的时候呢，股权要分家。那么在2010年的股市呢，是很现实的。那么一片呢是看衰哈、哦。那么2014年的股市呢，也是现实的。那么是一片看好。那么这个根据呢，也就是说和硕股价在11月15号也可以创挂牌以来呢，是来的新高哈、哦。其实呢，国际竞争呢也是现实的啊、哦。FTA 谈判呢，当然呢也是很现实的。这个童子贤呢，他也曾经说过哈、哦，这个和硕呢被低估，也就是说，当时呢被低估的，也就是说他们意味着呢要好好努力。然后呢，来拭目以待。所以这个童子贤他说，他现在呢看到了这一段的这个往事哦，那么感觉到哈、哦、似曾相识哈、哦。那么他也认为了哈、哦，在这个签署这个 FTA 的这个中韩，在现在的这个之际哈、哦。在签署 ITA 的这个，在签署这个 FTA 的这个时候了啊，他认为呢，和硕啊，当时呢也是从这个毛毛虫呢，那么啊变成这个蝴蝶。然后呢，展翅高飞。所以，童子贤他也鼓励台湾的这个企业，当然包括政府啊，跟这个产业呢，就是说也一样呢，能够呢像个毛毛虫，然后呢来蜕变。成为这个蝴蝶，那么展翅呢高飞。只要呢信心不失，努力呢持续呢，那么台湾社会沟通的方式呢，可以呢再比较诚恳一些、认真一些，那么决策的时候呢，能够呢更理性、更周延。这样的话呢。那么也就是诚如呢所谓的圣诞节呢过去了，那么糖果没有了，鬼也没有了，那么回到基本面来努力的这个工作吧。哦，这个呢就是啊、童子贤呢他从他的这个和硕的一个创业啊、哦，那么他看到这个 FTA， 这个中韩签的 FTA， 到过去的 ITA 啊、哦，这个情形呢，他从事他的这个和硕的这个事业呢，他有所感想啊、哦。那么他有这样的一个报道。那么就在今天啊，我们对于马总统呢，他来接待这个啊美国人士呢，来谈到我们的这一些有关的服贸协议呢啊没有通过，然后有关中韩的这个 FTA 签署。那么台湾呢，啊，没有办法，啊，来这个跟中国大陆呢，那么签署，这个服贸协议呢，他的这个总统的
把责任呢啊推给这个民进党，啊推给这个国会。那么在美国的人士来台湾呢，他向美国人呢啊来啊哭诉啊。那么这个呢，让这个和硕的这个童子贤呢，他反方向啊来这个思考。那么也就是说，主要呢，就是你企业本身自己的对于人才还有研究发展跟你的这个市场，当然这个呢，也就是这个危险呢本身一直呢，过去也在鼓励一个企业本身呢，你的这个研发啊，你的创新，你的研发，那么你的这个技术人才，当然呢还有管理人才，那么还有一个最重要呢，就是 quality， 就是品质，还有呢最重要就是说，这个企业本身呢，你要这个有恒心毅力，那么你在这些啊人才技术，然后拓展你的这个市场，当然最重要呢，还要呢资金啊，这些的这个因素呢，都是不可或缺。但是这些资金就是要用在刀口上，那么很多企业呢，那么当然对政府来贷款，那么贷款如果能够用真正财务杠杆呢，然后来发生啊它的这个效用呢，那这个是在企业管理的财务管理是很好的一个这个做法。但是呢很多企业，我个人呢看法啊，认为呢他们是不是这样做呢，也是值得商榷。当然呢今天在台湾如果要发展这个经济，当然是政府啊，那么你的这个人才，你的这个政策是不是能够跟这个世界的一个趋势啊，然后呢根据这个趋势，那你来呢因应。那么最重要呢，就是产业界、学术界还有政府，就是产官学研啊，四个这个机关机构呢，要共同啊来对台湾的这个企业呢的这个发展呢来做这个贡献。那么当然这个产官学研也是过去政府啊，包括从蒋经国的时代到李登辉时代啊，那么我们呢都是在一直呢在重视的。所以呢过去的这些这个奠定的这个基础呢，那么不能够呢在这个延伸，而且呢不要说做得更好呢，最起码呢能够这个延伸。但是呢现在的这个这个执政的呢，我不晓得呢他们到底呢是怎么样的一个想法啊。当然呢我们是希望的就是台湾呢能够更好啊。那么如果没有办法签的这个协定，那么是不是有办法签的这个国家，那么我们呢也可以呢跟他们可以先签啊。那么当然了，这个我们从过去到现在的市场呢，主要呢就是在中国大陆。那么中国大陆我们过去，我记得呢差不多1980年代，那么那时候
77年，大概77年，也就是说1988年，那时候我在经济部中小企业处的时候，那时候很多企业呢还不是很政府呢很给他们能够合法呢到中国大陆呢，但是有很多的这个企业呢，那么偷偷的呢到中国大陆哈，那么到那一个中国大陆啊，其实那时候因为中国呢，他要吸引台湾的这个资金，还有技术，还有人才，所以他们的做法，我要听很多厂商很高兴说，我去那他中国大陆去看土地，然后呢高规格的这个接待，但是呢，现在几年过去了，啊。现在呢，还能够这样子吗？现在中国大陆，学到的技术，那么也是世界工厂，那么也有了这个资金。坦白讲了，那时候的资金哈，我们大概一个概算的时候，当年去中国大陆开创了这个台湾的这个资金呢，带到中国大陆呢，大概呢有。一半就是他们那时候在搞经济发展的一半，当然了，这是过去我们的一个资料的一个啊，这个政府的这个资料的一个啊报道哈。但是呢，这个多年来，当然这个我呢也不是在这个政府的这个机关了哈，所以我当时我认为呢，很多。中国大陆今天能够呢这样的富有，他们的经济成长能够这样的这个 GDP 的这个成长呢，这个台湾的这个企业呢带给中国大陆呢是功不可没。但是想一想，现在很多这个企业呢在中国大陆呢，那么没有办法生存，也有呢这个企业呢，那么回到台湾。那么回到台湾，他们如果在很努力的去经营呢，我也发现到这个传统的这个产业的，他们现在在台湾啊，那么也发展的还不错哈。那么我们在鼓励这个企业返乡哈，鼓励企业返乡，我们并不是。鼓励企业回来台湾呢，来挖台湾的这个这个银行的这个钱啊、哦。那么我们是希望呢，能够在台湾呢有所发展。但是呢，从这个鼎新的这个事件，我们发觉呢，这个回来呢，他们利用台湾的这个钱，然后呢来发展。然后呢，又把钱呢汇到这个中国大陆，那么这个呢，也不是呢我们这个国人呢，那么所乐见的哈、哦。那么当然，这个现在提到的这个啊、哦，是有关这个签约的哈、哦。那么现在提到有关于这一个趋势是很重要。那么趋势现在是电子商务的这个时代来临，那么不可讳言的啊，这个电子商务啊，还有这个啊，当然电子商务就是包括这个金流、物流、商流、设计流啊，这一个这个人才流等等啊。那么最重要，这一些必须呢有大数据的这个来临。那么大数据就是 big data 这个来临。那么当然呢，这个时间的关系呢，那么今天我没有办法呢，再对这个大数据的这个来临呢，那么来探讨有关于大数据对未来企业呢做决策。
啊的最好的一个大数据，大这个数据的这个来临，就是 big data 哈。那么在我了解，在台湾，我们现在有一家大台湾旅游网，我们的这个大台湾旅游网是在2002年，它成立的这个旅游的这个资讯的一个新闻的一个平台，那么有12年的这个时间，那么现在发展就是所谓的这个推动幸福卡，推动特约商店，那么希望呢它的一个创新 V 的研制方 To C 的研制方 To B 的研制方，把这个企业它要卖给消费者，减少这个通路啊，就是减少通路，那么企业卖给这个消费者，那么消费者呢也可以有东西呢卖给这个企业来做网络行销啊，这个呢也就是从传统的这个通路啊，大中小盘到消费者这个通路呢，进步到所谓的这个直接传销的这个中间的这个通路，减低这些利润呢给这个消费者，也就是说，一般所谓直接传销的会员，到电子商务的一个趋势，就是网路行销。那么在台湾的大台湾旅游网蔡孟哲博士呢，他也是教授哦，他这个董事长，他的一个动机呢，也就是希望能够呢带动台湾的这个中小企业呢的再次的这个发展，还有台湾中低收入的这个人呢，他有机会呢，那么在这个平台呢，好来这个运作，那么把我们台湾的这个中小企业呢，能够呢纳入到大台湾旅游网，那我们这个消费，自然的消费，自然的这个消费的回馈呢，那么给这些会员自己呢来共享，那么从台湾开始奠基，那么从11月份开始呢国际化啊，到东南亚国家，那么到中国大陆，到这个日本，那么我们呢也乐见到台湾这个旅游网的这个幸福卡的这个事业啊，这一个特约商的这个事业呢，能够在台湾来这个落根哈，然后呢奠基在台湾，那么来发扬呢到世界的这个市场。那么这些最重要，也就是说大数据 big data 这个呢也是这个大台湾旅游网这个董事长呢，他也一直在强调big data 的时代来临，因为根据这些大的这个数据呢，那么可以做各种的这个有关的这个测试，或做这个企业的一个决策的一个最好的一个资料啊，大数据的一个来临。那么而不是呢说凭你的经验来做决策啊，这个呢也就是说我们企业如果要跟得上时代，那么必须要能够呢跟得上所谓的趋势。那么因为过去有许多
企业发展，它不能够呢随着时代的改变，那么来认知这个趋势，所以呢，企业就没有办法呢永续经营，来永续发展。所以呢，这个大数据 Big Data 的这个时代来临，那么这个呢，也说今天我在这个关于这个中韩的 FTA 的一个签订呢，那么我们执政党一直在怪民进党跟这个国会呢，那么有合作这个童子贤呢，他认为呢不以为然。那么除了呢有签约以外，最重要的就是你公司本身你自己，当然我可以讲明白一点，就是说你公司的这个经营者，你的观念理念，你的使命，那么你的这个执行力是不是能够有这个新的跟随时代的这个趋势来这个运行，那么运作这个呢是最重要。当然了，我们企业的元素包括人才包括技术包括资金市场，那么这一些最重要的基本元素那么更重要就是你要重视你公司的品质不管人事物通通的这个品质你要重视。我最后讲有一个就是我一直在讲的这个 The quality goes in before the name goes on， 就是品质为先，信义使利，愿意把这个呢名言呢能够带给各位企业带给各位老板呢来做这个参考。那么今天的节目呢，我们就在此呢跟各位说晚安，下次再会。莫为爱情来刁难，何必添麻烦？情人变心真冷淡，看破莫留恋。浪四海，四界行，四界行。男儿立志出乡关，打拼较有赢。